首先点击 App Store， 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点击搜索栏的搜索，输入扫描仪翻译器，然后点击搜索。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的 App 是排在第一位的，对吧？我们的这个评论达到了11万，然后我们点击进去，我们的评分11万个评分，4.5颗星，然后点击下载，稍等片刻。好的，现在已经安装成功了，我们点击打开，然后允许，确定，OK， 谢谢。然后我们的软件，我们是可以进行试用，点击试用。好的，我们目前已经订阅此项目，点击好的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使用我们的 Arc， 开始进行扫描。跑着，我们点击提取文本。我们的语言是中文，我们可以将它翻译成任意的语言，比如说翻译成英语，点击。好的，它就翻译成英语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再使用它的其他功能，点击返回。然后我们可以将这个我们所扫描的文件转化为 PDF， 然后我们现在将它转化为 PDF， 我们现在可以将它分享给我们的同事或者朋友，然后点击分享更多，微信发送到我的朋友，然后确定。然后我们现在在我们的微信里查看它是否是一个 PDF 文件。诶，它确实，你看现在这个扫描的确实挺清晰的，很完美，对吧？好的，这就是我们这个 App 的所有功能，现在已经转示完成。